本色出演，各位姐妹啊，对你们，我觉得你们看的是情怀，真的不用看我人，看的是情怀，知道？诶，这里有个男的，你看他在做饭，各位姐妹。哇，欢迎我不离不弃姐姐，好久没看到你了，姐姐，帮我点个灯牌，姐姐，好几天没看到你了。你做的猫都不吃，我们不吃，你放心姐，我做的，你看那小猫现在都在那里等呢，知道吧？都在这里等着呢，你啊。哎呀，感谢阿姨，谢谢姐姐，感谢姐姐的灯牌哦，感谢姐姐的小心心。对你送我个灯牌，姐姐啊，送我个灯牌，感谢我不离不弃姐，再送我个灯牌，姐姐。对我先炒饭了，姐姐啊，炒饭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二姑给我打的包。哎，那个来锅铲呢，来来。啊？你又把锅铲丢哪里去了？哦，锅铲在那个桶里头。哪个桶里面？你看嘛，那红色的。锅铲子啊？不是锅铲子，在这个那桶里头了。哎，你拿来给猪铲啊？那个是爬山的。那我还要洗呀，真的是。你拿干净了吗？你拿这个给猪整的，真的是。哎呀，那是整的。我才把锅洗了，真的，又要洗一遍。你下次用了你要把它洗了，你知道吧？这是我们自己炒菜用的。这个可以给猪舀上，对吧？我奶奶给猪铲那个煮的那个，知道吧？给猪煮的那个南瓜、玉米、红薯啊什么的那些玩意儿。虽然说没事儿，但是就是嫌弃，知道吧？就是嫌弃。再舀一点，再洗一下。你赶着跑到我这里，我就给你把小猫看到了。行，这下就可以了。耶，我二姑今天把这个菜跟饭都分开打包的呀。我二姑是不是知道我晚上回来要炒饭的这一天呢？这次没有装到一起，分开搞的。那得先把这个菜热一下，知道吧？先把这个菜热一下，看一下锅里面在不在燃，家人啊！火要烧大。火烧大。这个菜太多了，吃不完这个菜。搞一半吧，明天留一半在那里，留一半，明天早上吃面条可以吃，哥你们啊。那得加呀。奶奶，我们2个人吃不完，打包打的太多了。
对，然后炒一点点菜在里面就好了，炒一半吧，炒一半。这个我感觉明天早上还能吃啊，明天早上都吃不完啊，它打包打太多了。对啊，它这个菜里面有肉，哥你们啊，我们然后有这个油啊什么的，我们就把它炒化，炒化了以后再把那个干饭弄下去，炒出来就很香了，哥你们。对，这个给它挡起来。冬天没事啊，凉得很。把这饭给它打碎。捏一下，把它捏碎。这个里面是米饭，家人们啊，这个里面是干饭。尝下去。我今天胃口不是很好啊，少吃一点的，这一块。奶奶，你要吃多少？行。等一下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应该吃够了，哥你们啊。我就少吃一点点就好了，减肥。没有，他那个饭。